学 IT 拿高薪就来千锋教育，高品质全程面授教学，零元入学，两周免费试听。如果要实现一个真正的这样一个单页面应用来说的话呢，咱们不可能说就一个页面一个路径来访问就完事了，即使是单页面应用它应该有多个路径。所以在这里的话，路径之间的关系如何来管理呢？对不对？为什么这个组件对应的是这个路径？就在这一块咱们再引入一套路由一套机制来解决这个问题。所以这个东西的话 VOE 官方已经提供了，叫 VOE 路由。所以不管你要做哪些网站，咱们现在特别熟悉的两个，一个是猫眼这样一个单页面应用，当然是移动端的，还有这个麦座，这两个都可以拿任何一个来做测试都可以。大家会发现它这块不管是哪一个吧，它所对应的都是切换的时候的话呢，这个路径在那变，整体的这块没有刷新。而在这块路径转变完之后，我一复制这个路径可以很好的分享给你，所以在这一定有路径上的一个切换和改变。那咱们在这里的话呢，通过的是 VOE 路由来做这样一个来解决这样一个问题。那接下来这一会儿咱们一起来看一下路由这块怎么来用啊，从零开始。首先呀，你一定要先下载这个东西，叫什么呀 ？VOE 路由。那这会儿来说的话呢，我们可能不需要下载的。为什么呀？因为你那个猫叫里面已经下载完了。当初在创建脚手架、创建项目的时候，他当时问你了，你需不需要安装 VOE 路由啊？我说咱们先安装上吧，我们会用到这样一个路由的。那这会儿的话呢，咱们就用了这样一个路由来解决了我们的这个问题。所以说呀，我们在这一块其实已经下载完了这个路由，我们可以这个就看着一次，我们可以去你的 Node 猫脚下面去检查一下，对不对？在这里明显已经有了，我们找到它，对吧？在咱们的这个项目中是吗？已经有这样一个路由了， Node 猫脚下面是不是已经下载完了这个叫做 VOE 路由 ？VOE 开头的 V 开头的 V 打一个 V 开头的，对吧 ？V 开头的 VOE router 有没有在这里？已经下载完了，就在这里你可以放心了。那这会儿来说的话 ，VOE 路由下载是第一步，第二步是配置。你配置了吗？你配置了你就能用吗？你需要配置。在这块儿大家会发现他自己创建了一个叫 router.js， 我可以说呀，配置文件已经默认给你创建好了。那这里面已经完成了一个路由的最基本的结构，你可以照着这个结构来说的话呢，把你自己的东西给写上去就可以了。那这会儿咱们可以从一步一步来说，因为这个文件不是我们写的，所以我们要从头到尾来读一遍。第一步引入 VOE， 这不用说了，因为这会儿要用 VOE 点什么什么方法，所以 VOE 必须要引。第二步引入咱们的下载的这个路由。第三步 OK， 先给它注掉，对不对？下一步就是注册路由这个插件 VOE use 啊，这是使用插件的一个方法， VOE use 使用注册 VOE 的这一个路由插件。所有的东西在下面这个 export default， 这还是咱们 ES6 的这一个导出方式。如果你觉得这种方式让你看起来很难受，你可以这样来导出。我先给它赋值一下 const router 等于这样一个对象，就是通过构造函数创建出来这样一个对象，然后再导出这样一个 router 这样一个东西也可以。所以关键是我 new router 这个 router 这个构造函数传的这个对象里面这些东西是什么呢？我们呀，为了防止太多的干扰，我们先把其他几个给删了，从最原始的开始。我们后期会讲这个字段是干什么用的。那现在这一会儿的话呢，里面有一个必须的字段叫 roots 这样一个字段，你可以认为从这儿到这儿这所有的写法来说的话都是固定的了，包括这个关键字都是固定的。这个里面放的是一个数组，是什么意思呢？将来你想有多少路径对应组件的一个关系，就需要在这个数组里面写好这样一个对应关系。所以这个关系来说的话，咱们可以先不用它这条关系，我给你来写。你想不想像这个麦座网站或者像猫眼网站一样的，如果这个路径是什么斜杠 film 的时候呢，咱们就加载这样一个组件叫 film 组件。如果你希望，咱们不是还有这个 cinema 影院组件吗？如果你的路径是什么斜杠 cinema 这样一个路径的时候呢，咱们加载了这个组件的话呢，就是 cinema 电影院这样一个组件。如果你的路径是这个什么 center 的时候，就个人中心这样一个路径的时候呢，咱们就加载这样一个叫做，对，我前面写的是一个引号，我给它改一下啊，双引号。然后这一块的话就可以加载的是咱们的这一个 center 这样一个组件。所以在这里的话呢，
虽然没有跑起来，虽然现在还有很多东西没有补全，但我们可以大胆的猜测一下，其实这东西啊很讲理的。将来你不就是希望我在这敲这个路径？你看席刚影院的时候，先赶这个一级路径，不要看后面这块。如果是席刚 films 的时候呢，加载的是这个大电影院这样一个组件。然后等你敲到这个什么的时候，影院的时候呢，席刚 cinemas 的时候呢，加载的是这个影院这样一个组件。等你敲到我的时候是 center， 加载的是我的个人中心 center 这样一个组件。其实这个路径跟这个组件的对应关系，我知道你可以自己来通过隐藏显示来切换，关键是你不麻烦吗？还得自己来切路径，多麻烦的事。那这一会儿的话，咱们只要按照这样一个配置文件配置一下就好用了。这路由呀，既然选用它了，它一定会让你节约很多的成本，节约很多的时间成本的，你没必要自己来做这个路径切换了，它只要配置在这儿就行了。只要是一会儿 film 组件这个路径的时候，咱们会加载的是 film 这样一个组件， cinema 这样一个路径的时候加载的是 cinema 这样一个组件， center 的时候加载的是一个 center 这样一个组件。我怎么写到这儿就快感觉自己快要成功了呢？那这会儿的话呢，咱们这三个组件写了吗？ film cinema 当然没写呀。那这样你需要提前把这三个组件给它创建出来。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只会把这个三个组件最基本的一个 template 的模板给它创建出来，对吧？所以样子也非常简单，赶紧把它给写出来呗。写在哪儿呢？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应该写在哪儿呢？我告诉你，写在 src 哪个地方都不带报错的。只要你能引入它的路径成功，引入它的路径关系成功，那在这一块那咱们究竟应该写在哪儿呢？我想换了 components 行吗？放在这儿也可以，不会报错。但我更建议你放在哪儿呢？有一个叫 views 文件夹，好像我们从来没有打开过这个文件夹去看一下，咱把它里面默认两个文件给它删掉。我建议大家放在哪里呢？放在这个 views 里面来啊，是不是？ views 叫什么？叫视图。你想一想，一个单页面应用它有什么视图呢？不就一个页面吗？但对应咱们说，一个单页面应用有很多个组件，这一个组件关系到了就是这样一个给人感觉是一个页面。所以你更应该把这样一些页面级的这样一些组件，还有当前页面中唯一使用的这些组件都放在 views 里面来。而一些共享的一些组件，比如说选项卡、table bar、选项卡、轮播等一些大家都可能共用的这样一些组件放在 components 里面。所以这两个文件夹的结构来说的话呢，都能放组件，关键它放的这个位置，对吧，是有定意义的。放在 views 里面可能是说你所涉及到页面中的这样一些页面级的组件放在 views 里面，一些共享的一些组件放在 components 里面。所以这样来说的话就很好理解了。那我在这里是不是就可以把我们的什么 film.vue 创建在这里，把我们的那个什么叫 cinema.vue 创建在这里，将我们的这个 center 组件创建在这里。三个组件里面的代码非常简单，只有这样一句话 template， 这个叫 center。 好了， center 组件创建完了，简单到不行，对不对？保存之后咱们的这个 template， 哎，我这块落写这个什么了，根节点了哈，差点报错。根节点得写呀，对不对？根节点 div 啊，当然不是 div 也可以嘛，对不对？ center center， 我现在保存之后的话，复制 center 组件来到我的这个 cinema 组件粘贴，哎， cinema 组件写完了，好简单，这三个组件。来到我的 film 组件复制粘贴， film 组件写完了。我现在可以说我三个组件全部写完了， views 下面的 center cinema 还有 film 三个组件写完了。来到咱们的路由配置中，我期望的是斜杠 film 加载 film 从哪儿来呀？这次有地儿了， import 啊，都写了多少遍了，导入 film 组件， from 一定是相对路径，按的符号是咱们的这个指向斜杠 src 的这样一个别名，所以你可以直接从这里面来找，这样不乱，对不对？你点斜杠点点斜杠这不容易乱吗？ views 下面的这一个叫做film， 哎，点 vue， OK， 点 vue， 打算你怎么不打出点 vue 的？可以省略啊，可以省略，这个点 vue 也可以省，像咱们之前讲的点 gs， 好像也从来没有打过点 gs， 都可以省略 ，OK， 所以在这里的话不要大惊小怪了，对吧？它会直接省略的。好，下面这块，这个是咱们的 cinema， 好，这块引入的是 cinema 这样一个模块，这块引入的是 center， 哎，我感觉现在好像是万事俱备了，你看看。现在整个项目中，我要通过不同的路径
来加载不同的组件，我不想自己来控制路径和组件之间的关系以及切换和隐藏显示，我要交给路由。路由这块配置文件已经给你创建好了，写的也非常简单，一看就明白是怎么回事。这个路径的事儿加载的是这个组件，这个路径的事儿加载的是这个组件，这个路径的事儿加载的是这个组件，而这三个组件咱们也引入进来，长得也非常简单，三个组件非常简单。OK， 下一步 ，router.js 现在跟咱们的项目结合起来了吗？我现在如果直接保存之后直接运行我们的 localhost 的3000/8080一刷新，好像整体连效果都没有，没有任何效果。你现在敲什么都不好用，你敲什么 cinnamon 都不管事儿。问题是呀，这个 router.js 其实我可以起成 kernel router.js， 这个名字它不是固定的，关键是你在你的根 main.js 中有没有把这个 router 给引入进来并配置上。之前咱们一开始不会，我注释了，那这会儿我们会了，叫做什么呀，引入当前路由模块，并在 new vue 的时候呢给它做一个什么呢， router 冒号 router 的这样一个什么呀配置，表示在 new vue 实例化的时候呢，把当前路由配置文件一个 JS 文件给它配置在这个 router 关键字这个 cage 上。你也知道这个 router 是固定的，就像这个 render 一样，像这之前以前咱们写那个 EL 一样，这里面东西都是固定的一个写法。而下面这块来说的话呢，这个 router 它这块啊是固定的，但后面这块我写成 A 也没有问题，我写成 A 也没有问题，一定是这样的啊。只不过咱们在这愿意写成 router， router 冒号 router 表示 cage 也是 router， 后面这个变量也是 router。咱们 ES6 中不是讲究吗，说如果 K 值跟后面那个引用的变量那个名是一样的话，直接就可以缩写成这样一个写法，这叫对象简写啊。 VUE 中的这个 ES6 中的对象简写，所以这样来说的话呢，就想一想项目一开始启动走这个 new VUE 实体化的时候，怕发现哎呦 router 这块有配置文件了，我明白了，是我们这个项目要有这样一个单页面的这样一个路由配置信息。那这个配置是一旦保存之后试一下，哎，大家会发现有没有，哎，比之前多了点东西，斜杠井号斜杠，哎呀好像真的有这种路由的这种感觉了，斜杠井号斜杠真的有这样一种感觉了，斜杠井号斜杠这样一个，对不对，有这种感觉了。所以说现在我可以说呀，你这个路由快配置好了。那这会儿咱们可以试一下斜杠 center， 一回车之后没反应，在斜杠 film 也不用试了，其实在这块儿出了一点小问题了，还差一个东西没有配置上。他说为什么会这样呢，对吗，我打这个斜杠 film 跟我预期的是怎么预期的呀，我说的是我斜杠 film 加载的是 film 组件，但是你没有听也没有问我下一句话加载到哪儿的这个问题。有人说加载到 app 里面，或者加载到跟 app 一起上。你要知道你们这个项目的根组件是 APP 组件，所以说在这一块的话呢，再大大不过它呀，对不对？所以在这里它是这个项目的天了，对不对？天老大，你的组件也只能排个老二，再大大不过它了。那这会儿问题就来了，那就是说把我这个 film 组件将来再大大不过天，我只能把我这个 film 组件加在 APP 某一个位置，而 APP 组件里面有的结构非常多，对不对？你想要 APP 组件放在这儿了， APP 里面并没有留位置说我允许别人来加载进来。所以现在问题是这样的，你这个斜杠 film 真的要把 film 组件加到咱们的这个页面中，但是问题是你给我留位置了吗？所以现在问题是在 APP 组件中并没有给它留好一个合适的位置。一想到这块的话呢，可能会有一个概念从你的脑海中蹦出来，留好这个位置，这个位置我们称之为是一个什么样一个信息啊，有没有知道的？插槽这个概念在这块用的话不好用啊，但在这就是一个插槽的一个概念，它相当于把插槽重新封装了一遍，叫什么呢，叫容器 router garden view， 这是咱们路由给专门提供的一个插槽的一个容器，这个东西叫做什么呀，路由容器这样一个东西。那这一会儿的话呢就讲理了，我现在 film 组件这样加载到，把一斜杠 film 打出来之后，把 film 组件加载到你的代码中的，给我留好了这个容器的这样一个地方，你给我留好位置就行了。那这样咱们一刷新之后成功了， cinema center cinema， 这就是你的这样一个一级路由的配置。如果你说哎呀这个我要放在这个 hello vue 的上面，对不对，放在这儿，
这个插槽放在这儿，自然这张卡插进来的话，就插在这个位置上，很简单吗？对不对？所以说我要放两个，我要放两个，要放两个行不行呢？也行哈，就没有什么太大意义，放两遍呗。我要放三遍，放四遍呢还可以。所以这个插槽留多少的话呢？当你敲斜杠 film 的时候，这个路径的时候呢，就会把这个组件的话就会插入进来。一定要记住一句话：再大大不过天啊，明白？啊，所以在这里的话呢，不要觉得引入了路由之后你就天下无敌了。关键是这个路由的话呢，它要活在 APP 跟组件的控制之下。所以说你的斜杠 film 组件也只能加在这个跟组件 APP 的某一个位置上。所以说关键看你愿意给它留这个位置，它就能加载出来。你愿意放在哪，它就在哪加载出来。OK， 这是咱们的路由的一级配置。